开车要专心，记住，大家不要随便用手机，知道吗？我们看一下，风景不错。今天是小年夜，车子没有很多。再看这一边，风景也不错，也没有什么车，因为这是外线道。我怎么手没有在方向盘上面？好奇怪呀，真的是怎么会这样子呢？发生了什么事呢？原来呀，我在救援车上面。上面的空气好好啊，视野不错，赞赞赞！要来回原厂喝咖啡喽！要过年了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！嗨，恭喜发财，新年快乐！祝大家新的一年想什么有什么，好不好？该中乐透的中乐透，该娶老婆的娶老婆，该有小三的赶快去找小三，要小王的也要赶快去找小王。拜拜，我要去原厂了。